然发现他们喝的水这怎么变黄了呢？这里面怎么还有这啥呀？是不是你在饮水机里洗手了？你看你这手啊，那玩意儿是给你洗手？哎，那饮水机是你一个人用啊？大家都得喝呢。然而随后我又发现了，这谁呀？谁脚上沾屎踩出来了？不对，